三者菇，它就是台湾的深山竹鸡，它的叫声很像恐龙哎，在大陆也有类似的，它全长然后20几公分啊，它尾巴短短的，拿一块土，拿一块跟这个球差不多大的灰色土包起来，你包粘住，压粘住了以后，再给它搓圆，搓圆，那你就尖尖的，尖尖的是它的屁股。那这边头部这里不用很多，因为还要再包黑色的。那尾巴我们就剪掉，有一个形出来，一块黑色的土，弄成把它的头顶带一点黑色的。那你这个要用滚平，滚平以后，这个抓出来，嘴巴这里抓出来。这个滚平要花一点时间，它的尾巴粘出一小块来，然后用剪刀剪一下。用竹签在它的中后方这里压出脚的位置，压出2个洞。先压出洞旋转，然后你再把这个脚这样插进去，粘上大腿以后呢，再来补这个翅膀，再来粘翅膀。翅膀不需要再剪了，因为这种鸟也不太会飞，所以不用剪。左右粘好。这个它脖子、它胸前这边有白色的，然后这边又有在它的脸、嘴巴下面还有一道白色的。那你这个用上去以后呢，你一定要再给它推平一下。三者菇、深山竹鸡，它主要的颜色也是黑白色，然后白色在这个肚子这边都是白色比较多，那背啊就是黑白的，跟那个地质啊，它们那个母的颜色很像。那我们就白色的先点，然后你这个眼睛这里，这个白色的要让它出来，就是要这样压一点力量，它才跑得出来。压一点力量，它才跑得出来。因为它干得很快，所以里面有一个小钢珠。你看这一只要粘在哪里？那你确定好位置以后，你就这个地方沾水，然后用那个雕塑图把它弄得泥泥的这样子，然后再压粘住。如果说你又怕的话，你在这个脚部再给它沾一点泥巴泥，然后再你压几分钟吧。你就是算到，你叫小朋友算到20再放开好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算到20以后再把它放开。那干了以后，要完全干的话要1、2个小时。